时养多肉的时候，其实也是误打误撞的。当时就心里想，多肉这块还是挺可爱的哈。当时就纯属是一种就是好奇。我们家是刚开始从50亩，然后变到80多亩，现在变到160多亩。我们现在就是以工业的模式来做农业，只要是你把品质把握好，把量上去，你就有钱赚。我走这一段路，我已经走过了，所以我才有这份信心去带动他们。我想对这些女性就说吧，没有什么事情做不到的。